机身不断释放燃油，空服员在机上广播要大家不要慌张。到底发生什么事？这是一架联合航空从桃园飞往旧金山的 UA872班机，今天上午9点50分起飞后，液压系统疑似发出异音。为了旅客安全，机长决定返航。为了减轻机身重量，飞机在台湾海峡上空盘旋了大约20分钟后，平安降落到桃园机场。消防车也立刻到场戒备检查，发现飞机左侧起落架的4号轮胎已经爆胎。目前这班航班确定取消，航空公司也全力协助旅客办理迁转与后续接驳事宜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